怎么都两人啊？对啊，我也都两人。哟，找到了。谁？你要丝套、阎王、麒麟、明波、冰，你免冰走。好，就上面那几个。丝套、阎王都可以吧？哪个奖励多打哪个好了。多三个。多三个？嗯。他都不给四个的，四个五个。四个都两人啊！哦，不然就打阎王好了啦，看谁最有欺负。参加人物。探索器，天气。打五点半哦，好像要吃饭。我这场打完也要吃饭。嗯。最后一场得死。原本是要打角龙的，受不了了。嗯。啊，你要来无啦？我来啊，我来啊，别吹。其实操作已经按得好 OK 了，你看他升级完准备中。嗯。我开始了。要去看那个吸血是多少？而且这个素材才13%的几率拿到而已，小气。你的力战个体也是派猫出去拿到的吗？对啊。什么的猫都不给我力战个体，是不是故意的？总后在这边打吗？可啊。哦，石头嘞，往这里。哎、欸。来吧。挖旋上单喽！哎、欸，不对了吧？等下帮你软练他。好，帮我搬他兵。
他那个吼不是耳塞挡不掉、啊，那风压吧。啊，红了。好了。拍屁呀、啊，喝水呀、啊！关真半想半打，他是个臭东西。哎，一发可以，好像又还好，打一下就好。哦。哦呦！他们早就拆弹。我现在画面好好密密麻麻，可恶！什么意思？哦，很多环境生物的名字、啊。不是，阎王龙血量狂爆头，前脚后脚翅膀尾巴，尾巴加中毒骑乘晕眩龙风力，什么 dragon 什么的。他是刚龙风力也看得到、啊。对啊，对啊，龙风力22-327啊！就我啦，我打他才有龙风力啦。那我要打了、哦。那你看不看得到尾巴什么时候会断之类的？没有，以前看得到啦。它有个是3419-5359，我听不到。反正就是还差2000伤害的样子，不确定是不是啊？那就是节操还要砍它尾巴2000伤害才会中吗？可以撞了，我没有。好，不能，又过来这边。可以帮我打软头吗？我在努力爬过去。谢谢大大。还是没石头，往下捡。我晕眩值不打还会慢慢降哦。换晕眩值是会降的啊，本来就会降。哦，晕眩值、疲劳值那些都是会降下来的。哇！哎靠！晕了，各位掰，哎、欸，在边边哎，好爽啊！啊，都要掰了，哎、欸，又没死哎、欸！我要把你杀粉尘的初衷被炸了。
先不关我的事，轻轻被晕在这边。哦，这好好混分哦，我觉得我这一次是好像绕来绕去。啊，白痴哦，怎么是肩膀啊？没事没事。啊，超一个补位。哎呦，是是是是。哎呦，断尾接晕眩。晕眩要1000多，我的天！晕眩值会上升啊，它有我知道啊，只是不知道数据是这么恐怖的数字。我自己也不知道，你不讲我不知道。可是你用侧甲就很好算欸，子弹算可以算子弹的速度。M 级的我还没有算过，世界的就是8颗，然后10颗。16颗，我要死了。七成，好了，没事。应该可以捡石头了。有了，我有石头了。哎呀，被原地起爆了！啊，没事，我速速就来。啊，他跑了，跑了，跑了。哦。那回去补东西。我回去补个粉尘好，我粉尘少。到了。哦，我们在另外一边，行吧？哎、欸，你跟我在这边。对啊。哎、欸，他想解超人呢、欸。捡石头。我以为跟到我后面是解超。嗯。
哎呀，你终于活了！打阎王如果有配转或微服应该蛮爽的。哇，真的哇！哇，19%，19%，所以是20%就可以抓了的意思。嗯。哦。那这样10000血要打到剩1000，要84000啊！哈哈哈，84000，好多。啊，至少没有破10000那么夸张啊！什么？我的任务叫敲矿，敲爆！现在我很认真解调查任务，就是那个可以拿尖铠玉的。我也很认真啊，想办法拿多一点。他的血量以每秒每秒30滴再回复。刚讲完这句话，他已经回复了300滴血。太神啦！我原来你们到了。到了。哇，我没有龙脊蛋，发现，妈能不能打龙脊？之前那一把不能打龙脊就没有闪。来了。所以，我们之后等。那可以接超打吗？我开了，我可以用狙击。我没有转身，也没有，转身有。谁开？你呀、啊。我开。你开啊！快哦，19%变21%了。哇，脚抽筋！哦。刚刚脚趾突然张开了一下，然后就抽筋了。我天！还是黄的。THT， 你给我过来！有有有，再滚过去！刚刚被打在那边不能动啊！看我的无敌麻痹弹，无敌麻痹弹！哎，他怎么不会麻？烫好，烫好，烫好，烫！
我被打死。准备关台吃饭。叮！无耻之徒！旧的宝玉啊，给你，给你，给你。好了，旧人就原谅。来，这给你啊。好感动哦！我现在马上就喝，哇，好喝，还发动满足感，你看，骗人，再一罐啊，再一罐啊，来不及了，我喝的这么满足，好满足啊，有吗？有哎、欸，明晶岩石一颗，才一颗，一场不会给一颗吧？这种小气。哪一个啊？我没有哎、欸。一个叫明晶岩石的东西啊。哇！你不用玩啦，你已经做好耳塞护士了。对啊，我在想说为什么会有啊 ？KO 加护。哦 ，KO 加护好强哦。我的 KO 装跟又迈进了一步，是哟。KO 体力更棒，我有 KO 体力耶。啊！好了，我去观台。好。好了，感谢今天收看，今天，反正这游戏真的好浓哦，一大堆东西，要去 A 打一打，又要去 B 打一打哦。好啦，感谢您收看，如果喜欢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；想继续看其他系列，帮我点个订阅。我是繁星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喽！大家记得吃饭哦，新年快乐！